我发现两只小鸟，土话梅。我就说，刚刚跟朋友在外面河边钓鱼，我听到那个有土话梅在这里一直叽叽喳喳叫个不停，然后我跑上来一看，哎呀，它钻进去了，什么情况啊？这是？钻那里面去了。哎呦，从这头钻出来了，看那个还不会飞，这从这个大石头下面钻出来了。看，有一个藏在这个石板下面去了。应该是刚刚出窝的。这外面就是河坝。对，老鸟一直在里面叽叽喳喳叫个不停。我说怎么叫这么凶？它看到我们站在这里，它又往回跑。给它捡到放在高的地方去。别怕，别怕，别怕！这在地上太危险了。哎呀呀，等一会儿掉水里去了。你看，那老鸟叫个不停，不会伤害你的啊。外面是河坝，等一会儿掉到水里面去了。我们给它捡到，放到那个高的树上去，在地上，等一会儿就被流浪猫给它叼走了。哎，别怕！哎呀，看，还这么小一点点，别害怕啊。该拿着放在高的地方，在地上跑太危险了。稍微站高一点，哎呀，这还不好走。还一个还在那个石板下面，上不去了。我拿着它不好上，算了，就放这儿吧。这里问题应该不大，稍微隐蔽一点。好滑，你看着这，因为我拿着它暂时不好上。来，你别那飞啊！算了，就放这儿吧。好，站这儿，我们去救另外一只。哎呀，你看，它顺地跑，还不会飞。我给它拿到放在树枝上了，它又往地上跑了。加油，加油，上去就安全了。好，好，安全了。我说了，看，我看到窝了。哎呀，你又掉下来了，我去！我看到窝了，想办法给它放到窝里面去吧。这也不好上，这个地方刚好是一个塌方的位置，就这一片儿，有这个茅草连接着上面的山，只有给它从这个位置找个平一点的地方，让它能够爬上去。我实在没招了，试了几次爬不上去。前两天下过雨，都是石头，太滑了。你从这儿往上爬吧啊！是，别又掉下来了。哎，这个坡有点陡。完了！哎呀，你看这，我给它放了几次，都掉下来了。哦，我说怎么会掉到路上来的？这样放了几次它都上不去，我最高只能站在这里了。上！哎，再上一点点就安全了。好，加油！哎呀！你看这家伙，按说这么小，它都还没有出，还不能飞，太调皮了。哎呀，
真是害人呐！你看，都是石头，上也不好上。我想送它上去，爬不上去。这是一个塌方的位置，还比较危险。再试一次，我尽量的往上去一点。去，上，这上面有一些杂草，它就可以抓得住。好，总算是上去了。哎呀，这是安全的，下面光溜溜的，全部是石头，它上也上不去，外边又是河。往上去，加油！我们站这儿稍微看一下，等它到安全的地方去。看，好，现在那上面有杂草了，它可以抓着杂草往上爬，总算是安全的。看一下这个窝，哎呀，窝里面好像还有一只呢。我就说这么小嘛，肯定是调皮被挤下来了。放那儿就安全了。站这边给大家看一下那个窝啊，这是正面，看稍微的有点高，对，看到没？就这儿，还有一个小家伙还在窝里面。另外一只又钻到这个石头下面去了，就是刚刚这边一只，我听到它在这个石头里面在叫，这我也没办法，看这个石头最少得有几千斤，看一下能不能帮它一下。它如果跑出来了，我还可以给它拿着放高一点。它如果在那里面一直不出来，那也没办法。哎，我看到了，在这儿。帮他一下吧。哎呀，看一下能不能够得到啊！别怕！哎呀，别怕！还是从刚刚那个位置嘛。你们看这有多堵，全部是这种大石头。帮他一下吧。拿着它不好上。这不帮它上去，就是标准的流浪猫的口粮。走，上，加油！这一只体力要好一点，这一只应该要大一点。哎呀，它又往那头跑，那头是笔陡的悬崖，过去等一下又掉下去。这个还聪明一点，休息了一会儿，一直往上爬，这个是安全的。我们再跟踪一下另外一只。你们看，我只能帮他们到这儿了。这上面就是这个样子，那一只钻到这个茅草里面去了，它从这儿是可以上去的。鸟爸鸟妈一直在上面叫它们。好，我们现在走开，一共是3只，可能2只调皮的家伙掉下来了。鸟爸鸟妈着急的一直叫，还好我对鸟类的声音比较敏感，听到了之后跑过来一看，给他们救上去之后，现在鸟爸鸟妈就安静了。听一下，一片祥和。我只能听到那2个小家伙在这个草丛里面叽里咕嘟的声音。我只能帮你们到这儿了，祝你们好运，再见了。我的手都不能动，4个嘴巴，哎，来给它们放地上。从小在我的手上长大的，它离不开我的手，给它放在地上，全部追过来了。哎呀，这个看来是插一口，插一口都不行，一直追着我的手指。快跑，鸭子来了！嘿嘿，这个鸭子看着它这个嘴巴这么奇怪，反倒被它吓跑了。哎呀，你这个家伙，你看它这个食囊撑的，它还过来啄我，受不了你了，全方位来攻击我。走，再给你喂一口，来，
又到了干饭时间，这4个家伙简直是太能吃了，吵得我都受不了了。你不喂它，它就过来啄你。一直喂到你们不叫的为止。我都不相信你们这个食囊有这么能装。好了，不能再吃了，安静了，逐渐的就安静了。这4个小家伙和喵喵也混熟了。来，哎呀，我手一去，它又开始叫了，一把还抓不下了。七彩文鸟这食囊果然不是白长的。你看这喵喵，哎呀，连小鸭子都喜欢和它玩。你们是还想吃，我真的是不敢喂了，这都撑成啥样了？你看，不用说就知道，湖尾水区又在这个池塘边在抓虫子。哎，我已经看到它了，来过来，嘿，看，飞起来像一个直升机一样，太好玩了。整天就给我的罐子盯着，来，嘿，嘿，叼着就跑了。喂，又来了！你看这家伙，我刚把罐子收起来，又跳到我的手上来了。这有面包虫吃了，自己也不愿意抓虫子的。蜻蜓点水，好厉害！你看，再给它拿一点。哎呦，空中旋体，像蜂鸟一样，太好玩了。来，给你打开。救他们回来已经有1个多月了。刚开始都说又是3只白眼狼，结果现在是赶都赶不走，都放出去好多次了。有时候飞出去玩2天，它自己又飞回来了。而且这家伙是一点都不怕人，随便一个路人都能给它抓住。你别看它飞行能力这么强，有时候抓虫子抓不到，肚子饿了，随便看到个什么人都围着别人要吃的。这货抓虫子的本领绝对是一流的。你看，嘿，随便一个什么飞虫都逃不过它的嘴巴。哦呦，这种鸟简直就是飞虫杀手。自从养了它们几个，池塘边上的飞虫算是遭的殃。我甚至现在连蚊香都不应用了。就这飞行速度，你看，呵呵，飞虫都不够它吃。什么样的飞虫都逃不过它们的嘴巴。往年这个季节，池塘边上飞虫特别的厚，今年基本上都被它们捉干净了。哦，从那头一下子就飞过来了，来，给你拿条面包虫吃一下。来，这一条要顶它抓半天呢，去吧。哦呦，嘿嘿，看。又带大家来看湖尾水区抓虫子的，我一过来它就往我身上飞。看一下这货有没有抓到啊？这里还不是很好走，我们得扶着里边的墙。哎，看这个飞虫一飞，它跳起来就给它抓住了，好厉害！嘿，定在空中，哈哈，这飞行能力简直太强了，和蜂鸟有得一比了。哇，哈哈，我们过来了就疯狂的在我面前炫耀飞行技能，感觉水面的飞虫都被它抓的差不多了，都是那种小小的蚊虫。哎呦，好厉害！看，一个闪飞，在空中把飞虫抓住了。
只有把镜头放慢，我们才可以看得到它抓虫子的一瞬间。闪电战法抓飞虫，你看一抓一个准儿，我们的镜头都跟不上。哼，都是那种非常细小的，它需要不停的抓才能填饱肚子。又抓到一个，哎，又抓到2个，双连击。抓飞虫的速度实在是太快了，你看，堪称灭蚊神器啊！这也不是它，哦，飞走了，抓完了跑了，抓完收工了，跑这边来了，看我半天也没有给它拿虫子，生气了。哦呀，这还捡漏捡了一条飞虫，从它嘴边飞过，跳都没用跳。嘴一张，直接就给它吃了。哦，好厉害！看，来来来，还这玩意儿管用。来，吃吧。这吃一条，顶它抓半天呢。你看它鬼鬼祟祟的样子，实则是在追击飞虫。鬼魅的步伐快如闪电。飞虫只要经过，一下子就被它抓住了。它在不停地追击目标。广陵水渠不愧是灭蚊神兽。你看，这飞行技能，连藏在桥洞下面的飞虫都不能幸免。岸边的抓完了，它不停地往桥洞下面飞。墙角还有一只，那个墙角有一只，藏在那一头在抓。整个池塘边上的飞虫都被他们3个承包了。哦，好厉害！给我唱歌听，这是吃不饱了，想让我给他拿面包虫。来来来来来来来，嘿嘿，看看，还在张着嘴巴。罐子嘞？哦，罐子还在这儿，回去拿罐子啊！哦呦，蹲在这儿跟他玩了半天呢。罐子放在岸边在，哎，那后面还有一只，过来，来了。抓了半天飞虫，都是那种小小的，填不饱肚子，还是这个管用啊！这么大一条，哈哈。池塘两边被另外2只霸占了，这一只短尾巴的藏在这个臭水沟边。来，给你拿一条。这飞虫都不够吃啊！好了，去吧。嘿，尾巴都这么短了，还在摇。他就负责蹲守这一块。这3个家伙堪称铁三角灭虫神兽。现在就剩下桥洞下面飞虫最多的，过来，来，给你也拿一条。难怪我蹲在水边半天，一个蚊虫也没有。有你们3个，看来今天我连买蚊香的钱都可以省下来了。找了一圈这只喜鹊，原来早上飞到这后面来了。来来来，哎呦，我还以为这家伙悄悄的自己走了。你看，晚上我现在都没有管它，它在门前的大树上过夜。现在是有一点认生了，逐步的在野化了。平时都是蹲在门口，早上等我起来了喂它。来来来，还是得给它弄到前面去。哎，逮到了。这后面流浪猫特别多。好了，又给它带到前面来了。你还是在门口玩安全一点。去吧。哎，逃在我的手上不下去了。你这是翻不起来吗？难道被豆芽附体了？好了，我们去给它准备一点吃的。走，来吃肉了，来来来来来，吃肉了。哎呦，来，来，这家伙居然还挑食，
说明它自己也能找一点吃的了。给它的肉都不香了，越大警惕心也越强了，逐渐的在演化了。不过这家伙还算是有良心，吃饱了我依然可以摸得到它。它的同伴已经飞走好几天了，再也没有回来过。啊，吃吧。变化越来越大了，估计要不了几天就独立了。吃饱了，它潜意识的就往那边跑，我都不能再往前去的。等它完全学会找食，估计就要离开我们了。消失2天洗去，居然自己又回来了。你看它这嘴还有脚，一身的泥，就知道这家伙在外面有多狼狈。看我在这里喂食，不知道这家伙从哪就冲出来了，又想回来蹭吃。来，给你一坨肉，吃了快点走吧啊！这家伙真的是烦死人了。哦呦，跟我还是不见外。尽管出去2天，我还是可以摸得到它。好吧，再给你吃一坨。这货还是有良心的，我还以为他都不回来了。啊，多吃一点吧。吃饱了指不定又跑了。看这家伙回来这么狼狈，半杯肉全部给他吃的，也不知道他藏在哪儿。我看他一直往田里面飞，现在是喂一顿少一顿，说不定哪一天就不回来了。哎呀呀呀呀呀！给我的手指咬着不放，感情还是觉得有的。你看，太可爱了。哎呀，哪天不回来了，说明他已经完全独立了。哎呀，你看这个吃货，每次只要我喂食的时候，他就冲过来抢啊！必须先来给他喂饱，不然的话你根本都喂不成。这个西红柿太小了，我只拿了1个，你只有看我的手指头了，被这个家伙吃完了。好了，再去给你拿一个哈，你吃饱了快点走吧。哎，你这家伙，我就不信逮不到你啊！逮到了吧？哎呦呦呦呦！你看，我抓它，它就让它躲我。去吧。今天还进步了不少，至少没有吓得到处钻啊！啊，又来了。我感觉这个家伙，你咋吃不饱嘞？长得最肥的就是这只喜鹊，你不敢喂什么，它都要过来吃。哎呀，一会儿这个肉又被它吃完了。好了好了，快去！你这个脸皮是厚啊！嘿，哎，像个狗皮膏药一样粘上我了。来，你赶紧吃一点吧，不然等一会儿连肉末都没有了。来来来来，嘴张得大，吃的就多。它要吃西红柿。你的脸皮真的是厚啊！你看嘴巴里面都吞不下了，它还要过来抢。哎呀，好，给你吃啊！这一次它吃了不少。你看那家伙贼得很，看到没有了它就走了。对，站在面包笼子上面。大表哥也回来了。天黑了，知道自己回家。这个地方就是他们落脚的地方，跟喵喵一起。这绝对是我见过最胖的红尾水蛆。又想吃虫子了，看，别跑啊！哎呀，这个小家伙。给他拿虫子，他居然跑到这里来晒太阳了，这个造型太可爱了。
顶上这个澡盆了，我就知道这家伙，看跳进去了。天气实在太热了，这家伙需要洗个澡降降温。哎呀，这家伙的动作好灵活。圆丢丢的，实在是太可爱了。这种水鸟天生的喜欢玩水，看到水了，这会儿也顾不上找我要虫子吃了。洗得好过瘾，都不愿意起来了。让它玩吧，这个羽毛太可爱了。你看这家伙比我站的还直。这一下是洗好了，开始梳理羽毛了。看样子应该不会下去了。又来一只，你看这家伙，热着嘴巴张这么大。这是前几天咱们在蟑螂板上救下来一只。哎呦，自己直接就跳进去了。这个天气，我站在这里都是满身汗。难怪这些小家伙看到水了就往里面跳。你看这家伙，洗一下就飞到我的手上来了。自从上一次被蟑螂板扎那一次，这家伙都有心理阴影了。在外面澡盆里面洗个澡都小心翼翼的，看来这是长教训了。2个月前救下了翠鸟，每天叫它抓鱼吃，感觉这家伙翅膀硬了就开始疏远我了。刚刚抓了一条泥鳅，叼着就飞，害怕我靠近它。哦，飞外面这个猪圈上面来了，过来过来过来！哦，完了，直接飞走了，飞对面去了。我们赶紧过去找一下。过来！完了，一点动静没有。刚刚就是看到它朝这个方向飞过来的，我叫了一路，一点回应都没有。这边我都看过了，找了一圈，硬是没有发现一点动静。看来最后一只翠鸟也离开了。回来的路上又碰到这个贝鸟，老远就拦着我扇翅膀。来，还是这个家伙比较乖。哎呦，另外一只也飞过来了。看来这2个家伙在树上给我盯着的，嘴巴热着张这么大。走吧，回去给他们搞点水果解一下渴。你看这热的，天气实在是太闷热了。我出来转了一圈，都是一身汗。幸亏在抖音商城秒杀频道囤了一些可口可乐，经典美味，畅爽过瘾。夏日宅家生活必备，这么多不到9块9。现在点商城进入秒杀频道，或者直接点评论区就能入手9块9的省钱攻略，还有更多官方限量补贴。刷到视频的粉丝有福了，链接在就有机会抢，限时限量省钱攻略我不告诉别人，点评论区直接抄作业吧。给他们搞了一点水果解一下渴。哎呦，一次叼了这么大一坨，抢起来了！呀！这一个嘴巴也太大了，一口就把它抢去了。来，再给你弄一点。哎呀，给你弄碎了你不吃，它要自己扯。好，被这个叼去了，还是这个聪明一点，吃的多一点。哦，来把它们洗一下，掉地上去弄脏了。好了，洗干净了，被它一口就叼去了。呀！这一个又过来抢，这个大嘴巴，抢去就一口吞了，还剩一点皮了。哎呀，连皮都不放过，这2个小家伙真的太会吃了。好了，吃饱了去玩吧，走。咦，茶园救下来的小鸟飞到我手上来了。我说了，原来这家伙背上沾满了蜘蛛网，这是过来向我求救的。这种蜘蛛网粘性特别大。哟，一个蝴蝶，突然一只蝴蝶经过，给它吓了一跳。来，我看一下怎么回事。背上全部是那个蜘蛛网，给它弄掉。你倒是挺配合的，粘在身上不舒服，它自己在扯，还不好弄。
别跑，别跑，来，你在手上给它弄，帮它清理掉了。这个小家伙还不忘享受一下，站在我的手上，歪着脖子，等我给它挠痒痒。好了，去吧。嘿，它还啃我的手指头，呵呵，这是暗示我给它拿好吃的。好吧，去拿点水果给它吃一下。你就看这些小家伙，刚拿了一点水果出来，全部飞过来了。这两个大的直接上来抢。这么热的天，看了会儿都热出汗了，喝点凉的解解暑。这是我在抖音商城夏日市集买的健力宝番石榴饮料，清爽好喝，解暑必备。点商城进入夏日市集，或者直接点击评论区就能买，限时特卖价，还有超给力的优惠券，限时限量，快点评论区来领取吧。可怜的黄鹌鸟，在飞鸟的面前，块头显得太小了，这根本都抢不过啊！我拦都拦不住。快，总算打发走了一只，快点吃！哎呀，又被边上这个抢跑了。你看这家伙，我想帮他都帮不到。哎呀，嘴巴实在是太大了，一口全部被他吃了。好，这一只也吃饱了，还给你藏了一点点，快吃吧。我是捏在手指里面的，不然都被那两个家伙抢跑了。嘴巴太小了，这个狡猾的贝鸟，看我拿出来了，它又飞过来了，藏都藏不住。你看这家伙，好了，干脆一下被它抢跑了。这个也飞过来了，打包带走了。幸好我还藏了一点给黄鹌鸟吃的，不然这个小家伙一点都抢不到。这下消停了，没有了。在不抢食的情况下，他们还是挺和谐的，毕竟也是一起长大的难兄难弟。